Hello Hello，我现在,在米兰大学 Valentino 2024春夏男装的秀场刚看完秀，然后捕捉到了一位野生杨洋,洋，杨洋,洋过来。Hello Hello h e l l o 我把麦克风给你。嗯，来给大家打个招呼吧。对，Hello 大家好，我是杨洋,洋。嗯，我们又见面了。哇，这个比例，这个头，好过分呐、哦。<laughs> 你今天的这身衣服呀，我听说这个是 Valentino 那个设计师 Pier Paolo 亲自给你挑的。对。 哎呦，咱们这个牌面，你觉得咋样？<说>这个造型，因为设计师亲自给我挑的嘛，然后我觉得就是非常的适合我。哎，不好意思啊，我们要不别拿这个麦牌了吧？玉玉我觉得这个，玉玉对我觉得这个绿的在这里也不太好看。你这样拿着别吗？别，别的我觉得可能也不太。拿着儿？行，嗯。啊，你自己感觉怎么样？他给你选的？因为是设计师特别给我选的，所以我觉得特别特别特别好。一身大红色，我老远就看到你了。对对对，我觉得就是整个。 整个厂里有最靓的仔，并且啊，我觉得红色穿在身上好像还挺洋气的，是吧、嗯？其实很难驾驭。嗯，好的，这是算是变相的夸自己是吧？<laughs> 不是，Valentino 昨天那个微博上发了你两个造型嘛，也是在这儿拍的，是吧？对对对，就在一个上面一个，一个是阳光复古风，一个是飘带随性风，网友都选了，你自己选哪一个？我自己会选择复古风一点。 哦，不是那飘带吗？呃，飘带的话，鲜鲜鲜的，咱们今天也是洋洋飘带。那 <laughs> 你穿飘带，我就选飘带吧。<laughs> <laughs> 还有就是我搜着搜着就发现，网上全是就是你昨天不是去 Valentino 逛店嘛？对。然后你一出门，感觉有点愣住了，好多人在拍你。是的,是,的是的，是的，是的。然后还有人就是这么这么近的对着你拍，<对>是不是？对。但是我发现好像没啥瑕疵，都扛住了。我可以再近一点吗？呃，你我走过去吧。好呀，可以。你过来。 可以再近一点吗？可以再近一点吗？<laughs> 我真的好嚣张、啊！你看这张多么嚣张的一张脸。好的，谢谢谢谢谢谢谢,谢 <laughs> 哎呦，真的好拽哟、哦！我记得好像从一五年、一六年开始采访你，每每两年就见一次。对，自然后有什么变化没有？我说我自己都变得肥头大耳了，你还是这个样子。 网友都说，Valentino 找对了代言人，能把他们家的衣服穿出仙气。对此你怎么看？呃，我觉得对于 Valentino 来说，它有呃无限的可能性吧。然后它这个品牌其实是很多元，也是有个性的一个品牌。啊、呃，我觉得我穿上他们家的衣服也是有这样的一个状态吧。嗯，<对>毕竟我看你来了，从机场开始，你现在至少有差不多五个造型了吧？好像没什么穿的不好的是吧？不止了吧，五六个。嗯嗯，嗯嗯我穿 Valentino 也是的，我就。 都不用提前试的，就是是是他们版型真的很好，版型真的很好，穿,穿上去就没问的裤子啊，还有他的衣服的版型、嗯、就特别特别特别的适合，是的。然后这次在比如说呃出发之前试装，就没想到我们试装的速度特别快，嗯，我们差不多半小时，就是我们上身一套，然后这一套就可以了，嗯，再下一套就可以了，而且很好看。接下来问几个关于你自己的问题啊，我的人间烟火什么时候播？你知道了吗？嗯，快了吧，快了。 今年能播吗？今年必须播呀！好的，我看粉丝都在问，<对>不是演那个消防员嘛，并且我看那个片花里面，那个预告片里面，哇，各种爆炸，然后跑了，你脸上那么脏，就完全不能帅了，是不是？ 那一刻的情况下，其实真实感最为重要。嗯，就是拍戏的话，其实真实感最重要，因为饰演一个消防员嘛。然后，比如说出入火场啊等等的一些环节，你说每天都会在脸上抹特别多、特别多的黑粉，但我觉得那个状态反而是最最为好的，比很比有的时候过于的完美啊，或者有的时候那样的一个状态会更加的好。演消防员需要有什么特别的训练准备吗？提前会去消防站，然后有专门专业的消防指导训练。 然后，比如说我们要怎样使用这个消防栓啊、水龙，然后怎样就是穿我们的就是消防的那个进火场那个空呼的装备、面罩啊等等的，这些都是要专业的训练的啊。感觉挺多体力活的是吧？体力活是一方面吧，现在想想挺不容易的。然后我们现在宁波排，啊，那个时候其实天气特别特别热，一天的话就可以在现场看到很多人都是中暑，就直接倒在地上。 然后我们要穿那个那么厚的那个对，很厚的消防服。每拍完一条之后，休息就得休息二十分钟吧，因为一条下来就整个身体里边全都是湿透的、呃。嗯，啊，是是很辛苦的一部戏、啊。而现在看，因为马上也要播了嘛，会觉得还是很值得的，也很期待。辛苦的同时，感觉也是很好的锻炼的一种，身材有因此变好，对不对？身材一直都还不错。嗯，那戏里面有展示一下吗？ 戏里面不止一次吧。<laughs> 最后一个问题啊，我来考你一个谜语吧，好吧？杨、啊、洋,洋有一个部位自己很少看到，而我们却经常看到，请问是什么？你先别说，你先想一想。请我们的网友们先发弹幕，你们觉得是什么？嘴巴？自己很很难看，自己很难看到。对，耳朵、鼻子都不对，都不对。嗯，那是什么？ 我不知道会不会有人猜对哦，大家不要随便瞎猜好吗？正确答案是扁桃体。愣住了，哈哈哈哈你有料到吗？想明白谁没事会看扁桃体？就是因为我也是看网友说的，<laughs> 就是你的“洋洋大笑”集锦，就是你笑起来真的还挺夸张的。<laughs> 你自己应该没看过吧？自己没有看过。对，真的有被笑到哦。<laughs> 怎么会有人笑点那么低哦？哦，没有，我是假笑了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，谢谢，谢谢，我们就到这里了，啊、谢谢。谢谢